实我上一次演电影真的是非常非常的好像是八年前对不对？陈鸿一导演的，陈鸿一导演的，然后是一个短片，然后哎，我后来因为记者提醒我，我才知道我在上一部电影里面也叫小云哎，真的假的？对，然后我们台湾的编剧是词穷啊，就是只要看到王心凌都叫小云，太巧了，太巧了，对，这次也是，然后是一个黑道千金这样子，是是，爸爸在这里，对，爸爸是戏里面的爸爸，哎，我成功拍片出头术，哎，这你来讲哎，我刚刚讲我把你拄啊都想袂讲啊，对对对，你来行哎，我有演过俊拔的儿子，真的假的这么巧？正头啊，哦对对哦，所以现在他们两个是兄妹啦。哇，这整个是乱伦的感觉。不过心凌呢，在里面很漂亮，可是呢，她也是一个很有个性的女孩。稍微介绍一下。对，其实我在里面原本设定的是有武功的，然后刚开始很开心接到这个戏，因为又是黑道千金又有武功。然后，但是其实她在武功的时候，跟她就是黑道千金的那个霸气的时候，其实只有在不小心喝到一点酒的时候的那个 moment 会出现。对，所以大家应该没有看过我就是如此的凶残过，就是待会会在戏院里面，或者是过两天上映的时候，是就会在戏院里面看到王心凌最凶残的一面。但是平常的时候，我就是英文老师，是一个很有爱心的英文老师。对，但是一滴酒都不能碰。是的，这是一个角色的设定哦，非常有意思。所以每一个角色都活灵活现的啊，这个编剧啊、导演设定的非常好。当然又有我们这个王心凌精湛的演出，因为真的好久没有在大荧幕，八年了哈，哦，这个脸变得很大哦，你知道哈，哦，这个电视幕。有，好好清粉刺什么保养一下。对对对，拍的时候粉刺都要清干净，对不对？好，当然呢，我们很开心看到这样的阵容呢，正式跟大家见面。不过背后有一个很重要的推手，我想包括导演一定也非常感谢他，就是我们的曾姐哈。我们掌声欢迎的就是出品人监制曾姐，请上台，有请。哎呦，你从后面出来啊？哦，来来，欢迎。那你就睡呢？哎，一定要盛装出席哈，这是我们这部片最重要的推手。曾姐跟大家说几句话。各位媒体先进，各位贵宾，非常开心，今天大家能够来参加我们风云高手音会的这个，就手音会，然后大家共襄盛举，然后希望今天，大家都非常开心的可以看我们影片，然后风云高手也可以在，大家的加持下，然后票房破亿，然后我们破亿就会拍风云高手二啊，好哇。太好了，太好了！只要破亿，我们就拍二这样子。哇，太确定吗？确定吗？确定，确定。可是破亿，你拿到口袋的也没有很多，你知道吗？你有没有成本观念？不要讲出去，只要破亿就是拍二，就这么说了算。直播都播出去了哈，这监制一句话，恭喜导演，我们要加油啊哈！现在气势已经如虹了，你看看，而且你们多厉害，办在今天，要办在明天可能就下大雨。今天天气特别好，我们风跟云都来加油，是不是？风云高手，好，加油，谢谢。一定会大卖哦，大家辛苦了。那今天因为是夏天嘛，我们来一个比较清凉的这个启动仪式，来帮我们上道具。好，再站一点，这边也可以站一点。来来来来来，三，好，这边这边，好，准备了。我们倒数三秒钟，请美女朋友帮我们捕捉这一刻哈，我们切西瓜的毕设仪式，准备了。好，好，准备准备准备哈，来，大家可以吗？位置都 OK 哈。倒数三秒，各位朋友，7月8号《风云高手》暑假第一档，绝对必胜！大家一起喊，我喊《风云高手》，你们喊必胜，然后胜的时候就给他敲下去，好不好？好 ，OK， 准备喽，《风云高手》必胜！下篮球，哎，这样比较应景一点。来来来来来，谢谢，这边里面好多小篮球。好，谢谢谢谢。来来来，导演导演导演，来这边有大的啊？什么？你说黄鸿升说好像鲑鱼软哦，你是八豆腰哟哈？有没有要篮球？喂，送好，待会通通送出去啊！来，请大家看前方，谢谢。好，靠近一点哦，靠近一点哦。好。请大家视线，我们一起哈，大家一起先看中间的大哥，大家辛苦了，今天这么热，特别给我们帮忙哦，谢谢谢谢，我们一定要让台湾的电影呢，《风云高手》在这个暑假的档期当中呢，旗开得胜。好，大家视线往右边，来右边的粉丝，赶快拍，赶快上传，赶快打卡。好，笑开心一点哦。
哇，真的是颜值太高了，真的是这组人马哦。好，左边来，左边的粉丝准备，谢谢。好，谢谢谢谢。好，感谢感谢。有哪边要篮球的举手。来，演员来丢一下丢一下哈，丢远一点丢远一点。哎，远一点远，后面不要丢到大哥哈，哎，不要丢，不要往前丢，哎，谁往前丢？我明天反面又变小了，嘿。